指北岸路商圈这边临近捷运站，交通生活机能方便，也衍生店家群聚后有诊所一条街。街边店面除了素食业者，短短400公尺，各式诊所广告招牌也琳琅满目。从一般小儿科、中医、牙医，甚至到妇产科诊所，才5分钟路程，至少挤满20家，密度相当惊人。诊所好像都是会一区一区的这样。我们大直有主干道在这边呢、现在人大概感冒的人很多啊，动不动就感冒就要看医生啊，所以这样子诊所比较多啊。大直周边豪宅多，不少名人，像是男星林志颖跟张忠谋，都在临近的明水路一带有置产。而北岸路的大楼店面屋龄至少30年起跳，每坪租金3到6千元，以台北市来说不算低，所以一般小摊商难生存，改由收入较高的诊所进驻。很多企业主和国外他们回来退休，几乎都会选择居住在这个水岸豪宅的大直这边，所以他们这边他们会形成一个比较封闭式的空间。那他们这些人会比较注重的是一些养生啊，然后健康啊的生活之道。北岸路商圈满租，靠着花钱不手软的居民，诊所群聚成为另类商圈特色。三立新闻陈虎廖文台北报道。